人，首先呢，这个方方面面的这些皈依然后学佛呀、修行都不在于外面的很多的一些形形色色的这些问题。我们学佛人简简单单的轻松的在日常生活当中让众生欢喜那么佛陀十方诸佛菩萨欢喜。如果你就是没有让众生欢喜那么就是自己的这个内心也痛苦十方诸佛菩萨也不高兴。这样的话呢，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保护我们的护法呢，也会慢慢远离我们所以这些都是一个连续的问题。我们首先是以为尊重一切的众生然后就是为众生一切的这个事情去帮助他们付出修行，这样来去调整自心的话呢，那我们的这个十方诸佛菩萨以及我们的护法，包括我们的福报，都在通过他们这样的众生的身上得来，都能够借进我的身上才能可以实现一个圆满的修行的一个标准所以呢，我们希望在我门下的这个修行的弟子呢，我并不强调说作为一个学佛有多么的什么样的这个表现其实呢，我是希望每个人学佛在日常的生活当中就是要靠自己的这个身口意的努力的修行，才是真正的修行，才是究竟的修行这样来修学佛法，是我们没有违背佛法，才是一个如理如法的佛法。尤其作为你们来讲，就是在家居士居士有居士的他的这个事业也有他们自己的这个工作自己的家庭等等方面呢，我们一定要这个首先自己的家庭开始要做出圆满我们讲皈依戒的时候也讲了很多包括我们这个人的这个身口意需要清净没有身口意的清净的话呢，就导致了很多的障碍这种障碍呢，就是出现了我们的这个身口意当中的话呢那就是形成了一种这个我们把我们的修行的路线呢把它挡住的一种障碍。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呢，一定要修行的过程中，必须要了知我的修行是如不如法，我世间法有没有做成圆满既然你们已经是一个这个世间人的因缘成为世间的家庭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的行为要清净我们平时多给一些自己的时间关心一下自己的家人以及朋友等等，这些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所学佛的这个最关键最重要的部分学佛和这个平时所作所为不是说两码事情，其实两个都融入在一起，这样去修学佛法的话呢，那你是修得非常圆满非常成就的。我是这样希望这样的话呢，我们的修行路线是清净的修行路线当中不会出现任何的障碍要不然的话呢，我们修行过程当中出现很多的障碍。有些弟子呢可能不太会修行佛法，他认为修行佛法的时候完全放下我自己生活，也完全的把一切的这个日常生活也好所谓的自己的工作都放下，然后做一些其他的佛法事业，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心但是我们还不够那么多的这个福报。既然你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因缘，那么你就是一定要面对自己的因缘去调整，然后抽出一些时间来修行和面对这些是这样。所以呢，我也希望每个弟子平时呢就是日常生活当中修行才是关键不是说我到道场以后我的行为态度特别的好一离开道场的时候呢我就骂人或者是我去做种种的手段那这样的话呢你就来道场也没有太多的用处你就是在修行也没有太多的进步所以我想呢，就是我们无论在什么样的生活中都得需要修行佛法的过程中呢，一定要就是清净的心，有一种慈悲的心其实我们内心呢都有两种的东西存在，一个呢就是恶的一面，一个呢还就是善的一面。到目前来说，我们众生的这个恶的一面还是相当比较多的时候所以这个恶呢，就是引起了让您做种种的一些不清净的行为包括就是骂人呀或者是包括这个去行为上面呢去打人等等甚至自己的家人等等，这种的行为和这种的思想呢都是违背了佛法所以我们必须要控制自己的这种思想与行为，调整自心这样来去修学佛法的话呢那么我们得到了这个真正的十方诸佛菩萨的加持，以及自己的上师才能可以相应因为
你通过这个经常在上师身边然后你对上师也没有办法升起信心然后你也没有一个如理如法的修行然后你也没有面对这个日常的生活，没有去调整的话呢，那在上师的身边时间长了对上师没有升起信心，反而可能就是升起了一种邪见不用说普通的一个上师在佛陀身边时间久的一些信徒呢，也会升起很多种这种障碍。曾经佛的身边有一个叫星星比丘这个星星比丘呢，他是在佛的身边就是修行也在作为佛的一个师者，他就是带了25年的时间然后这个过程中呢他就是非常精通这个佛陀一生中讲这个三藏12部经的这个内容然后他也能背这些经文然后呢他觉得呢说我比佛陀呢就是没有任何的区别，觉得佛只不过多了一个这个光而已佛身上只有一个光其余的都我跟佛一样所以他就升起了这种傲慢的心，对佛产生了邪见后来呢就是往生了以后就投胎到恶鬼道当中，就能会背三藏12部经的话呢也没有用也会结果呢就是落出这样的一种这个出生道当中所以我们呢经常在上师身边呢也不一定有一些得到加持。如果首先您跟上师要相应的话呢，就要好好修行上师与自己的心呢必须要相应才能可以得到这个上师三宝的这种加持所以首先呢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怎么相应自己的上师这部分呢，就是我们简单的分几个段落来讲因为尤其作为一个金刚密乘的这个修行的这个弟子来讲，就是您的成就呢，就是完全这个取决于这个善知识也可以说是金刚上师是你的修行的最关键的一个部分所以成就之前呢，就是我们的一切的这个善一切的这个幸福这个现在也好，将来也好这个所有一切的这个幸福和快乐的来源呢都是我们的善知识的恩赐所以呢我们在金刚密乘的一些经文当中呢，也就是这样讲就是离开这个师父的话呢，就是没有任何的法所以呢就是我们离开这个法的话呢，就没有任何的成就这个密乘的经文当中这样讲，你离开了这个上师。其实离开上师的意思呢，就是不是说我要身体离开上师的意思。平时还有这种说法，你离上师的身体越近的时候呢，你对上师的信心呢，可能就是更加的远离。你上师的这个身体越远离的时候，你就对上师的这种信心呢，就是越接近就是这种说法。这个也是非常有道理的因为经常在上师身边的话呢，上师也就是吃，也就是坐也就是睡跟我一样差不多，没有任何的区别，跟一个凡夫一样，就这种的概念。所以长久了以后呢，就并没有看到了这个上师的这种功德，而且看到了很多上师的毛病这个时候呢，对上师生不起信心然后产生了邪见当你这个身体离上师远的时候呢，在自己的心目中呢我的上师就是跟我佛没有任何的区别升起这种强烈的这个强烈的这个信心所以才能得到这个上师的这种相应所以呢我们不一定说天天在上师身边怎么样，这个不一定的。但是呢我希望长期我们每天呢我们想起自己的上师，然后祈请自己的上师才能可以得到这个上师的相应其实上师也好，外在的上师、内在的上师都没有离开过任何一个众生因为这个是平时我们讲的佛的5种功德当中呢，就讲佛的这个身口意功德事业的时候，尤其是佛的事业的时候呢，就佛陀从来没有离开过一切的众生，任何一个众生所以呢我们这里也就是这样理解，我们不一定经常在上师的身边，但是我们上师所交代的这些事情呢，我要如理如法的去做就是遵照上师所安排的功课以及我们实修的部分呢，我要踏踏实实去做的话呢才能可以跟上师的这种相应。如果我们没有这种内心的上师我也想不起上师，忘了甚至我忘了自己上师的长相是什么样，都忘了，没有听从上师所曾经交代的事情，我没有去做这样的话呢，就离开了上师。离开了上师以后就没有佛法没有修行的法，所以呢我们就要远离上师了。这样的话呢，我们没有办法修行的成就所以一定要我们认认真真的
这个想起上师所交代的这个事情呢，必须要去承办这个是我们作为一个学佛的弟子来讲的话呢，一定要注意的些什么的方面。这个呢，就是我们作为一个金刚禅弟子来讲的话呢，首先是这样，首先我们这个依止上师的这个功德的角度来讲，这个密层的这个经文当中也是这样提到过，我们在这个修持10万遍的这个本尊比不上这个虔诚的7行上师3遍的这个功德这样的这个经文当中密法的经文当中这样来强调说，你想起上师这个在内心的想起上师上师所交代的这个事情，让我去做的这些事情，上师曾经交代过什么呢？上师完全交代的事情都是让你们自己去修行，让你们去尊重因果，不要去这个不守这个因果的规律我们有什么样的因缘，我们要接受这个因缘，要尊重这个因果，我们不要去种这个恶的种子，我们要尽量去种这个善的种子，这是上师所交代的事情。上师并没有交代其他的事情，上师只有交代这些事情，所以你们要踏踏实实地去做的话呢才能得到这个上师三宝的这种加持才能可以胜过于这个修这个10万遍的这个本尊法还有这个万超过这个功德就您在内心虔诚的这个7行3遍上师的话呢，它的功德呢就是超过就是修行10万遍的这个本尊的法，所以呢上师是多么关键多么重要。其实这样的强调来讲的话呢，主要的内容呢就上师与本尊是没有任何的区别，上师与这个本尊呢在自己的内心来说也是无二无别的，没有任何的区别所以我们作为一个这个上师的这个功德来讲的话呢，就是有那么多的这个功德然后这个如果我们依止不如法的这个上师的话呢那就是有很严重的这种罪过。我们首先就是接受任何这个密法的一些法的之前呢，首先自己有权利去观察这个上师如不如法，我该不该这个跟着这个上师去修学佛法首先呢，我们要去想这个上师呢特别的殊胜但跟我有没有一定的殊胜的因缘我得需要观察得需要，如果没有这样去观察，没有去修学的话呢那我们这种盲目的去跟着一个人去这个学习，但是我们一段时间以后呢，这个上师是不太如法的，而且呢他就是所讲的这些都是没有让您修行进步，而且感觉特别的复杂等等这些的话呢就是对你的内心呢就生不起这种信心甚至导致了你对佛法失去信心，这样的话呢你内心产生了邪见，那你就是从有一点这个山根都把它彻底断掉，这个很可怕的事情所以呢我们首先依止上师之前呢，你必须要认认真真的去观察不可以轻易的去接这个上师的这些灌顶上师也会观察这个弟子能不能灌顶。其实灌顶是密法当中给你一个传戒一个传授密乘的3昧业的戒律，而且这个本尊的种子是一个拨给你的心田当中的一个仪轨这个时候呢首先我作为一个这个灌顶的上师金刚阿阇黎的时候，您跟您的这个关系呢已经形成了这种本尊与上师佛菩萨没有任何区别的一个过程。那么这样的过程呢，我们一旦接受灌顶完了以后，然后再升起邪见对诽谤上师等这样的话呢，那就是我直接诽谤佛菩萨，直接诽谤这个本尊的一样的道理。所以我们诽谤佛那么多少的这个过患多少的罪孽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想清楚因为我们接受灌顶的时候通过这样的念诵我们平时这个灌任何灌顶的时候呢，就是通过灌顶仪轨当中也是让你们这样去读诵反复的读诵上师读一遍让你们读一遍这样的读诵，这个时候呢就是已经形成了我是你的弟子，上师如何说我就是遵照上师的这些一切的命令，他就是这样说祖尊如何知此教，如是一切我遵从就是这个时候已经您就承认了已经我在你的门下接到了这个本尊的这个灌顶
这个冠名得到的时候呢，我已经承认您就是我的主尊啊，主尊指的就是我的本尊，本尊就是我们的佛。比如说灌顶的这个本尊，有可能是金刚萨埵的灌顶，有可能是这个本师释迦佛的灌顶，有可能是度母灌顶，以及等等的一些无上的本尊十轮金刚或者喜金刚等一些灌顶。那这个时候呢，他已经说了我是你的主尊然后我一切的这个命令呢，你必须得遵照就是通过这样来说的所以呢，我们也就承认呢，就是主尊你如何的这个之辞教，然后我如实一切我遵从来这样来承认。而且呢，还有说自今而后我作仆，无以供养主尊您然后祈愿执持汝之徒微量供养以受用就是这样来承认的然后他说我从今以后呢我就是作为你的这个奴隶一样作为你的仆人一样，仆人就是你的徒弟然后您什么样的这个命令和什么样的这个说法，我们得需要尊重你的一切的命令而且呢，我就是所有一切的这些东西呢，要供奉上师才能可以得到这种上师的相应。就是通过这个灌顶的仪轨的时候呢，已经这样说的。如果我们不如法的一个上师的话呢，那就是给您说了就您尊重了我的一切的命令，那么您就是让我做什么什么。这个时候呢，你如果没有做到的话呢，那就是让上师